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祥瑞，欢迎来到人类观察研究室第2集。今天的内容呢，会禁止2种人观看。第一种呢是未成年的，第二种呢则是看影片的时候喜欢快转、没有耐心的人。当然，虽然本片的内容我认为是未成年的也可以观看的，但我已经先说咯，给你们3秒钟的时间离开。在上礼拜的人类观察研究室第1集当中，我们提到了大肤浅时代，而这一部片的开头，我已经很明确的禁止了哪2种身份的人。有没有看到那种禁止？你越禁我越爱，嘿嘿，大家都是犯贱的，好不好？不知道各位观众，不知道各位男性观众，你们会不会看漫画？像是 Squad Days 啊，或原之空啊、Fate Stay Night 啊之类等等的。我自己是没有看过啦。上周五呢，我的朋友呢就传给了我一张图片，而这张图片呢就夺去了我10个小时。当然，我不建议各位在 Google 上搜寻这个图片哦。故事的大纲呢，大概就是这个男主角在一开始的设定当中，他就是有女朋友的，而小三去抢别人的男朋友并且问了男主角一句话，而这句话就是：你知道为什么你跟我谈恋爱这么开心吗？因为那是不对的事，不对的事，不对的事。这就是一个万恶的开始。你越禁止，我越喜欢。之前啊，听到一些情侣啊在分享他们的对话，就是说，你不可以不带哦，你不可以在里面哦。哎呀，不小心的。这个人性的禁止限制，让我做了人类观察研究室第2集。如果说从现在开始禁止你眨眼睛，禁止你抓痒，禁止你喝饮料，你会不会产生出很想要的感觉呢？在其他的国家啊，也禁止了一些让我觉得非常奇怪的项目，比如说在日本呢，就禁止给小费。给小费这个行为呢，会非常的没礼貌，他们会认为你在看不起他们。拜托，请拿小费羞辱我。在土耳其呢，禁止比 OK 的手势，在土耳其比 OK 代表你混蛋，这是骂人的意思。在加拿大呢，禁止用硬币结账，10元以上的商品呢不能用硬币结账。至于为什么呢？知道的网友，请你留言告诉我，让我知道。在中国呢，禁止翻墙是为了保护人民的安全。在路上呢，禁止对路人比中指，是保护你生命的安全。我们常在网络上看到一些好笑的影片，但这些好笑的影片呢，比如说最近的抬棺材影片，这件事情的本身是悲伤且励志的故事。比如球卡在篮筐，用鞋子丢，而鞋子也一起卡在篮筐上，这种失败的案例啊，艺术一点来讲，喜剧就是自己的悲剧嘛。之前也听过一个有趣的案例，我相信啊，大多数的人应该都有遇过类似的事情。假设有一天呢，你去超商排队，当你去排队买东西结账的时候，此时的你正在排队，你已经排了3分钟了，而突然隔壁打开了一个结账的位置，而排你后面的人跑到隔壁变成第一个结账的，这时候的你会不会感觉不舒服呢？可是你的权益并没有受损哦。假设如果你是一个普通的上班族，月薪大概3万好了，而你每天经过上班的路上，你都会遇到一个乞丐，然后看到有人捐钱给他，而他的碗里的钱却超出你的月薪3万块，甚至更多。这时候的你会不会感觉不舒服呢？可是你的权益并没有受损哦，甚至再更极端一点，你努力工作了5年，好不容易存下了200万，你终于可以买车，终于可以买房，付头期款了。而我今天在外面中了乐透，我就得到了200万，而今天的我也跟你一样，我也可以买车，我也可以买房了。这时候的你，请问你会不会感到心里的不舒服呢？可是你的权益并没有受损哦。对于上述的人性，
美国埃默里大学的心理学研究发现，例如4岁的小孩看到同伴跌倒或跌到水坑里会觉得暗爽或觉得很有趣；看到同伴倒霉呢，2岁的孩童会觉得很开心；7岁的孩童呢，会觉得对手输掉比赛比双方共赢更令人高兴。这项研究让人意外的发现，原来幸灾乐祸的天性居然是从那么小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有了。但客观一点来说，我们不能因为这样子而就找了一个借口。同理心这个东西呢，我希望你也能够给我，因此我会从我自己开始做起。如果我一个人的力量能够去影响到其他的人的话，那么这部影片就是有意义的。下一个，禁果效应的真相。关于禁果效应呢，这里就必须要讲到 NLP 神经语言程式。我相信这个名词对许多人来讲它是陌生的。那即便有听过的人呢，可能也是在网络上搜寻到一些类似 NLP 的12条假设前提。而 NLP 到底是什么呢？它其实是一门科学，也可以说是一门艺术，甚至你要说这是所有人类的最大弱点也不为过。像巨蟹座的人一生只能喝1次岩浆，这也是弱点之一。好啦，不开玩笑。NLP 其实大纲上来讲，你可以把它视为一门现代的科学，或者是人类大脑构造的一门学问，又或者你要称呼它为催眠术也是可以的。而这种催眠术的效果呢，其实它是高达到将近100%有效的东西。当然，我们接下来要讲的是禁果效应。而这个禁果效应指的就是不这个字。不这个字在我们日常生活中用到的次数也许是数不清了。而不这个字究竟有什么秘密呢？答案叫做人类无法对不这个字直接处理，而是只能够间接处理。这里我放上一张图片来跟各位讲解一下说你在里面看到的同义词不，在你的脑海中都会直接的被省略，其中的不要忘记、不要生气、不要偷懒，都会变成要忘记、要生气、要偷懒。这是一个很奇怪的心理现象这个奇怪呢，不是只有你跟我会这样子，而是所有的人都会这么想。当你去提醒不要迟到这个人隔天一定迟到给你看这个月刚领薪水，不要乱花钱结果下周就没钱不要点赞本片，不要分享，你们懂意思吧？所以当我们理解人类的大脑对于不这个字是间接处理而非直接处理的时候，禁果效应也就很好的去解释了为何你越禁我越爱这件事情。其实现实生活中呢，还有许多的例子。那如果观众朋友们你们也有一些想要分享给我知道的例子的话，也欢迎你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那么今天的人类观察研究室就到这里了。那至于会不会有第3集呢？这个就看我之后会不会再观察到一些我觉得非常非常奇特的现象，再来分享给各位。如果各位喜欢这个系列，或者是你有一些想跟我分享，或者是跟其他观众朋友们分享的，也欢迎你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我是祥瑞，我们下周再见，拜拜。怎么是这张？